小龙，我最近发现了一件特别厉害的事情。哦，什么事情这么激动？我发现现在的 AI 翻译真的太强了，我只要对着手机说话，它马上就能翻译成中文。是啊，现在的 AI 翻译确实越来越厉害了。所以我突然有一个问题，既然 AI 什么都能翻译，那我们为什么还要学习中文或者其他外语呢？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。其实现在很多人都在问同样的问题。对啊，比如说我去中国旅行，只要带着手机，好像就可以解决很多问题。在很多情况下确实可以。我可以用 AI 翻译点餐、问路、买票，甚至菜单和路牌也可以直接翻译。没错， AI 确实让跨语言交流变得容易了很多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是不是就不用学语言了？如果语言只是用来传递信息，那 AI 确实可以帮很多忙。听起来好像很有道理。但是语言不仅仅是信息。什么意思？我问你一个问题，如果一个中国人对你说，你吃了吗？那当然是在问我有没有吃饭呀。从字面意思来看是这样的，但是在中国，有时候这句话只是一个打招呼的方式。啊，真的？对，有点像英语里的 How are you？ 原来是这样。那如果 AI 直接翻译成 Have you eaten？ 外国人可能会很困惑。没错，因为语言背后还有文化。我明白了， AI 可以翻译词语，但是不一定能解释文化。说得很好。不过小龙，其实我自己也有一种感觉，什么感觉？如果我用 AI 和别人聊天，好像总是隔着一层，虽然能交流，但感觉不太自然。这个感觉其实很真实。真的吗？因为当你通过机器翻译交流的时候，中间其实多了一道墙。一堵墙？对，你说一句话，机器先理解，然后再翻译给对方。对方说一句话，机器再翻译回来。听起来就像通过一个中间人聊天。没错，信息可以传递，但那种直接交流的感觉会变弱。而且我发现，如果每次聊天都要拿出手机，让 AI 帮我翻译，好像会让交流变得有点冷冰冰的。你说的很好，真正的交流其实是有温度的。有温度？比如说，你和朋友聊天的时候会有语气、表情，还有很多微妙的感觉。对，有时候一句简单的话就能让人很开心。但是如果所有的话都先经过机器，这种感觉就会被削弱。而且有时候聊天最有趣的地方就是那一瞬间。什么意思？比如别人突然讲了一个笑话，或者你突然想到一句很好玩的回答。对，那种瞬间很珍贵。可是如果这个时候我还要拿出手机打开翻译软件，等翻译出来的时候，那个瞬间可能已经过去了。对，幽默感或者感动好像一下就消失了。所以很多人说，语言不仅仅是交流工具，那是什么？它是一种连接人与人的方式。我喜欢这个说法。学习一门语言就像打开一扇新的门，你可以更直接地了解另一个国家的文化、电影、音乐，还有人们的生活。听起来很有意思。而且当你用对方的语言和别人交流的时候，那种距离会一下子变得很近。所以说 AI 可以帮助我们理解彼此，但真正的交流还是发生在人和人之间。没错。那这样看来， AI 其实不是让我们停止学习语言。而是可以帮助我们学习语言。对，比如查词、练习发音、解释语法。所以说 AI 不是语言学习的敌人，而是助手。非常好的总结。那今天我们也想问问大家，如果 AI 翻译越来越厉害，你还会学习中文或者其他语言吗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们你的想法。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
大家再见。